您体内真气混乱，不宜走动。这是？是我包扎的。料子不错，我这衣服是我脱的。你刚刚一直喊热。喊热？师傅怎么了？脱得好啊。好歹是一代仙尊，却抵不过区区几个魔灵，可命伤却不假。我告诉你啊，刚才是我救你心切，那一时疏忽才让他们几个趁虚而入，不然就那几个小瘪三，我一掌能打飞十个。你好好休息，明日再起程。我这……阿叶等一下。又怎么了？我排，我可是三好青年啊，我从来不会夜不归宿的。麻烦。主角光环，借我戴一下。真是病得不轻。恭喜宿主，洗白点加100。啥？初夜，你也太抠了吧！